恩长老、莫长老略微地怔了一下，而后站在了远处，并没有靠前。他们就这样看着。很快，铁牛脸上的污迹擦干净，夏缺这才收起了自己手中的手帕，笑着说道：“好了，师兄，你注意点，可别弄脏了啊！师姐回来可得骂你了。”铁牛还是依旧一脸傻笑。夏缺摇头，忽而发现两位长老并没有跟过来。哎，长老，这边请。玄长老和莫长老这才收回投注在铁牛脸上的目光，而后点头跟在夏缺的身后，向着琼楼的方向走去。哎，这位看上去是真的吃傻了，哎，真可惜了。莫长老的声音在玄长老的脑海中响起。的确是可惜了，若不是出了那事儿，八大真传怕是要多出一位来。玄长老对此也是一声叹息。你说那件事儿，和最近两位真传被算计的事儿，有没有什么关系？莫长老突然想起了什么，询问道。玄长老闻言，则是微微的一怔，眉头紧皱起来，似乎也在思考。片刻之后，他轻轻地吐出了一口气，摇了摇头，说道：“这还真不好说。能够算计两位真传，可见背后之人在宗门当中的地位并不低。十年前，搞不好的确也在。其实，我一直在想这件事情。丹元峰峰主萧钦的为人你也知道，虽然迫切想要向宗门证明丹元峰的价值。”但是他向来谨慎，对炼药一道也颇有心得，总觉得再怎么出岔子也不应该搞得那么大，整个丹元峰几乎被毁于一旦。实不相瞒，我一直觉得这当中怕是另有缘由。莫长老蹙眉说：“可宗主当年查了，也没有查出来什么异常来，想要在宗主眼皮子底下搞鬼，不可能吧？”玄长老沉吟了片刻之后说道。这倒让莫长老微微的一呆，过了一会儿他点了点头：“这倒也是。”显然他对他家的宗主也是充满了信心。就在此刻，两位长老到了。夏缺在前面打断两人的闲聊，两人这才把头抬起来，发现已经来到了一座琼楼之前。哎，麻烦两位先在这里等我一下，我上回采的灵植用完了，我还要再采一些呢。夏缺对着两位长老说道：“好，你去，我们在这里等你。”莫长老笑着点了点头，夏缺也是点点头，转身向着五品灵园走去。并没有等太久，夏缺便就回来，手里拿着一个药袋子：“两位长老久等了，请。”夏缺做了一个请的动作，两位长老这才点了点头，跟着走了进去。琼楼内的摆设相当的简单，而且并无特殊。四下看了看，除了中间多了一个丹炉，旁边多了一堆丹煤之外，便没有其他的东西了。两位长老，炼制五星丹药破费些时日，大概需要十天左右的时间。在这期间，弟子需要时时刻刻的来观察这些草药的变化，可能没有办法顾及两位了。若是可能，还请两位长老不要在炼药的过程当中打断弟子，怠慢之处还请两位长老多多海涵啊。夏缺对着两位长老说道。两位则是怔了一下，看着夏缺。老实说，刚开始和夏缺对话，两位长老就发现这夏缺的身上似乎不像其他弟子一般对他们太过敬畏，此刻这种感觉变得更加明显，直接让他们中途千万不要打扰，换作其他的内门弟子怕是根本就不敢。这也倒是有些意思。两位长老相视一眼，玄长老点头说：“你自顾练你的，不用管我们。”哎，好。夏缺点点头，当下果然不再说什么，转身去忙活了。这一炉丹药夏缺还真的练，不但是要练，他还要保证一次性成功，如今已经暴露出来，再否认下去将没有任何的意义。既然如此，
倒不如让两位长老真正见识一下自己炼药的能力，能力越强，自然就会越发的被看重。这两位答应帮助自己隐藏身份，那么自己做得越好，在两位长老心中的地位则越重。以后夏缺想要在宗门里行事，那多多少少将会方便许多。于是夏缺有条不紊地开始处理各种各样的灵职。丹炉的旁边有一个长条桌案，夏缺从药袋里拿出一株一株灵植，按照一定的顺序摆放好，开始炼药的第一步观药。要知道即使是一样的灵植也会有稍微的不同，这就和人一样，一样都是人，但有些人呢长得美一些，有些人长得丑一点，有些人生来健康，有些人则身上有疾病，灵植和人也是一样的。不同的生长环境，最终成长出的灵植也都会有不同的脾性。而这不同的脾气呢，在炼制的过程当中就需要你不同的手段，温度的高低、溶药的时间、顺序的前后，这些都要根据入药的所有药材的脾气临时决定。甚至有个别时候还需要做些小手术，将灵植当中不需要的部分在炼药之初就给剔除掉，而这就是观药的作用和目的。但要做到这一步，却需要极其渊博的灵植知识和极端丰厚的经验才能做到。为什么最初莫长老怀疑袁大师甚至是悟道境界以上的七星炼药师呢？就是因为一般的五星炼药师很难具备如此丰厚的知识储备。但是很显然，夏缺是个例外，他的一切知识和经验都源自于系统，系统直接在脑海当中灌输了进去，成为系统认证的五星炼药师。他对炼药方面的基础知识绝对不比任何一个七品炼药师甚至是八品的差，唯一差的就是夏缺现在修为不足啊，所以没有办法处理更加高端的灵植。此刻只见夏缺拿起一株灵植，眼睛一眯，一股神识就涌入了灵植，他开始仔细的观察，瞬息之间一切了然于胸。这灵植要多少的温度来炼制，什么时候需要变换温度，一切都已经涌现到了他的脑海之中。然后他没有任何的行动，而是放下了第一株，又拿起了第二株。他这是在观药？玄长老有些迟疑的声音忽而在莫长老的脑海中响起，莫长老正认真地看着，听到玄长老的声音之后，他连忙回答，应该是观药。怎么速度这么快？他看清了吗？玄长老的眉头微蹙起来。玄长老毕竟是落剑宗的第三长老，也是见多识广，他也是见识过其他一些炼药大师炼药的，能够入他眼中的炼药大师自然也都有着自己的一手。而这些厉害的炼药师炼药第一步必然就是观药，要是连自己手中的药材具体的情况你都不了解，又如何能够炼制出好药呢？简直就是做梦。所以他知道这步骤就叫做观药。只不过夏缺的速度却让他迷茫，要知道那些厉害的炼药大师光是这观药的速度就是非常慢，要是炼制的是比较高级的丹药，那光是观药这一步骤甚至都得好几天甚至十几天都是寻常之事，但夏缺呢好像只是神识扫了一遍而已就行了。这不清楚。莫长老也有些迟疑，他看了一眼夏缺，就他们对话的这会儿功夫，对方已经观察了四株了，现在正在看第五株，这让莫长老有些挠头。不过想了想之后，他还是觉得这一问他就说自己是袁大师，该不会是骗人的吧。玄长老的眉头也在此时皱了起来，他也在继续的观察。五星破境丹需要用到36种灵药，而夏缺第一步观药只用了不到10分钟便就完成了，
差不多就是一株灵植，拿在手中稍微一看就放下，看上去好像是完全不上心，但实际上在系统给予的恐怖基础知识和丰富的经验基础上，这些灵植一切看完最后一株丹药，夏缺突然动手，只见他的手速快速的闪动，迅速的在他掌中那颗灵植的身上闪动了几下，一瞬间灵植就被削掉了一部分，削掉的一部分随手丢在了地上，他没有理会，放下削好的灵植，又取出来一块随手削动。于是在玄长老和莫长老有些惊愕和疑惑的目光之中，夏缺几乎将所有的灵植都削除了一部分。这种削除不是大刀阔斧的直接一刀两断，而仿佛是有针对性的对某些部位进行削除。终于最后一株灵植就被他消除了一部分，莫长老终于就忍不住了。你这是在做什么？夏缺听到莫长老的话愣了一下，扭过了头看了一下莫长老，处理灵植呀。若我没有看错的话，你这一步是在关药吧？那消掉的那部分是？哦，这消掉的部分啊，就是有些多余的，还有一些就是变质的，要将这灵植丹药炼制成丹，各种灵植的配比和质量都十分重要，需要整体来考量。这话让玄长老、莫长老都有些发懵。就这么一小会儿功夫就行了？莫长老有些不敢置信，夏缺却是一脸意外。确定了配比，再消除多余的和变质的就行了呀，这个不困难吧？看到夏缺的表情，莫长老瞬间哑口，他不由想起之前自己曾经见过的其他的炼药大师，光是关药这一步就反反复复看上许多遍，每一株灵药都反复的观摩，莫不是看到假的了？而这夏无缺呢，直接一遍就过，这得多么自信和多么扎实的灵植知识和丰富的经验才能做到举重若轻的感觉。莫长老一时间也不知道该说些什么。长老，还有其他问题吗？夏缺看对方半天不吭声，忍不住地说道。莫长老此刻才回过了神，而后咳了一声说，没什么了，你开始吧。哎，不过长老，这第一步啊倒还没有什么，后面呢就真的不能够再打扰了，要是万一哪一步弄错了，那我这药可就白练了。夏缺想了想，决定还是要提醒对方。莫长老瞬间脸色有些尴尬，连忙点头，好，你放心，我们不会再出声了。夏缺点点头，再也不多言，转过了自己的身子去忙碌，接下来自然就开始暖药炉。只见夏缺手一弹一指，一团金光璀璨的火焰瞬间没入了丹炉里面，一瞬间金色的火焰燃烧而起，而当那金色火焰出现的瞬间，玄长老、莫长老都是脸色为之一变，玄长老更是惊声说，大日真火，纯金乌血脉。莫长老也是大为惊愕，说好不说话，这才一转脸就说话不算数了。夏缺则是低头不语，看向两个老头子，两个老头这是一呆，而后表情有些尴尬了起来。意外意外，最后一次，接下来绝对不说话了。莫长老连忙说道。夏缺也十分的无奈，这可是洛剑宗的两位长老，位高权重，他倒也不好说什么，只能够看看他们，然后摇了摇头，继续的暖炉。炼制四星丹药之时，炼药的主要是火力还在于丹眉，可是到了五星丹药呢，炼制丹药的时候，主要火力就是他的大日真火，丹眉只能作为一种辅助。炼化丹药的过程中，夏缺需要接连不断的输入真元，充当大日真火的燃料，否则以大日真火的狂暴程度，丹眉恐怕会在极短的时间里被燃烧殆尽，从而熄灭。只有夏缺的真元
才能供大日真火长时间的燃烧。这如果要是换上一个人，很难能够坚持下来。毕竟纯粹的以自身玄力为燃料，可以想象消耗是何等的恐怖。但是下阙修行的炎焚九霄点本身就是火属性的功法，而且又是先天灵阶的功法，玄力远比普通的神魂境的武者要浓厚和精纯很多。在转换成为大日真火之后，也可以坚持非常的久。当暖炉结束之后，他开始真正的炼药，一挥手将其中一株灵植就丢入了丹炉当中。瞬间那灵植就被一团璀璨的金色火焰给包裹住了，而下阙的神情也由此变得专注起来。灵植和普通植物最大的区别就在于，普通的植物被大火焚烧就会化作成灰烬，可是灵植当中具备普通植物所不具备的能量，这种能量通过火焰可以得到激发，所以被火煅烧不会直接成为灰烬，而是会化成一团团如同枝叶一般的能量。当然若是火焰温度再高一些，这些能量还是会被消耗殆尽，最终损坏。这就是控火的重要性，必须要将火苗维持在一定的温度之中，既保证将灵植中的能量融化出来，又能够让能量不毁掉，这可不是件容易的事儿啊。为何炼制过程中每一株丹药入炉的时间不同，所需要的温度不一样呢？那就是因为需要不同的炼制时间，把控这当中的灵植能量，保证每一株灵植的能量都会恰到好处，在最终的阶段呈现出最完美的状态，从而中和成为想要的丹药，并最终成为极品丹药。但这种完美的状态往往都是一闪而过，就算是下阙本人也很难完美的掌控，所以他炼制的丹药在系统当中一直都是精品而已，而不是达到系统认定的完美品相。下阙开始锻炼灵植，在这个过程当中他也不能够再加速，必须要稳稳的慢慢的来，而他身后的两个长老则早就呆住了。大日真火，这下无缺竟是极端罕见的纯血战体。玄长老震撼的声音在莫长老脑海中响起，这种震撼比在确定神魂境的下阙是五星炼药师的时候都将更加震撼。纯血战体，一种极端罕见的体质，罕见到什么程度？这样说吧，如今的落剑宗除了云无双之外就没有第二个纯血战体。所谓的纯血战体指的并不是战体的品阶，而是指的血脉的纯粹性。传说，注意啊，这只是个传说，天地一切生灵之源初都来自于无穷无尽的远古。远古时期天地混沌，有天生神魔自混沌而生，拥有无穷无尽的浩瀚伟力。每一种神魔就代表着一种原则，时间、空间、造化、因果、毁灭、光暗、生死、阴阳，三千大道化身三千神魔自混沌而出，他们是混沌中的三千大道具体的显现，也是第一批混沌生灵。那是天地最初的时代，后来也被称之为神魔时代或混沌时代。后来大道出生，化作了三千之外的最后一道，也就是力之魔神盘古。盘古开天，开辟混沌，清者上升成为天，浊者下沉成为地。而为了弥补新开天地的大道，盘古杀尽三千神魔，让他们的血肉融入新开的天地，最终成为新开天地的三千大道，而后开始衍生出天地初开的第一批生灵来。而这一批生灵也就是耳熟能详的第一批神兽，比如五大神兽朱雀、玄武、白虎、青龙、黄龙，又比如真凤、祖龙、麒麟，这个时代也被称之为神兽时代。而这些神兽也是真正的第一批先天生灵。
先天生灵和混沌生灵是不同的，混沌生灵只有3000个，加上盘古算是3001个。不过开天地之后，混沌生灵全部都已经死了，他们的身体化为了天地道则。所谓三千大道，三千大道指的就是这些神魔死后先天生灵吸收这些道则而生，故而天生进道，从出生就掌握其中一部分的道则。如火应对之朱雀，水之应对于玄武，金对应于白虎，木对应青龙，土对应黄龙，风则是真凤，时空对应的是祖龙，雷霆对应的麒麟。这些神兽是天地第一批生灵，天生天养，掌握道则，在新开的天地之中近乎于无敌，强横无匹。但随着天地自然演化，混沌生灵的一切和新生天地的深度融合，慢慢的天生地养的生灵越来越少，而第一批的先天生灵也相互结合，开始出现了第一批的后天生灵。虽然说是后天生灵，但因为其父母双方都是道则血肉的现化，那自然也是天生不凡，拥有着无尽的威力。而这第一批后天生灵数量就更多了。如今大多数人们耳熟能详的神兽都源自于这一批，比如孔雀、鲲鹏、金翅大鹏、钩鹌、金乌、毕方、虫鸣鸟、腾蛇、白泽、饕餮，可以说是数不胜数。他们是第一批的后天生灵，但是这个时期的后天生灵和现在的后天生灵那压根不是同一回事，因为这些神兽本身虽然是后天生灵，但他们的父母那可都是先天生灵，故而他们的血脉当中也是蕴含着神力，依旧让他们拥有着无尽的威能，无尽的寿元，上天入地无所不能。而在这第一批后天生灵出生过后，他们之间就开始了相互结合，于是就有了越来越多的第二代、第三代、第四代无穷无尽的生命在不断的繁衍。生命由先天转入了后天，最初的神魔血脉越来越稀薄，越来越繁琐，而新开的天地也在不停地摄取天地之间那些神魔留下的散乱能量，于是天地间的能量层次也变得越来越低，越来越少。于是到了后来，原本也很强大的后天生灵逐渐地开始变得越来越弱。以上这些听起来很爽，说起来很棒，但是那都是传说，盛传于现如今的世界之中。有关于传说是真是假，老实讲啊，这事儿还真的无法取证，因为它只是个传说嘛。现如今上述的神兽早就已经不见了踪迹，就是偶尔是惊鸿一瞥的见到了，那也是血脉很杂乱的存在，传承无数代之后的存在，并非是传说中的本尊。但有一点可以肯定，那就是人类作为生灵之一，体内的确拥有着极其复杂的神兽血脉，这些血脉极其的杂乱，几乎没有任何奇异可言。不过人类的基数很庞大，在繁衍的过程当中也会出现一些血脉繁阻的现象，而出现这种情况的人类就会觉醒战体，战体和血脉挂钩的原因便就源自于此。通过神魂激发远古血脉当中留下的力量，的确会有种种强横的现象出现，可是人类的血脉太过杂乱了，就算激发出血脉中的力量，那也相当有限。于是根据所能够激发出血脉中力量的不同，人类将战体也进行了等阶划分，九到一品，品阶越高，那么就代表体内的血脉力量也将会越强，但是并不一定就代表纯粹。一般来说，显现出来的血脉都会按照第一批后天神兽甚至是先天神兽来命名，因为第一批后天神兽和第一批先天神兽的力量是最强的，第二代、第三代之后就变得越来越弱，就算体内有他们血脉也不会轻易地显现出来。神兽数量太多，若是真的要寻根溯源，几乎也是不可能的事儿。
所以有关火属性羽系战体基本上都会命名为朱雀一脉或凤凰一脉，走兽的雷霆战体几乎被命名为麒麟一脉或是吼一脉，鳞甲类的木属性战体则几乎被认定为青龙一脉，水属性甲兽战体被命名为玄武一脉，当然还有许多，并不是说火属性就一定是羽系，也有可能是走兽，也有可能是鳞甲，还有可能是甲兽，细说起来就说不完了。战体有许多，千奇百怪，几乎都能够追溯到第一代先天神兽或第一代的后天神兽那里，但真正能够掌握甚至是能够重现这些神兽独属力量却是相当罕见，实属难得之事。如今的洛简宗唯一一个已经出现了纯血战体的，并且已经拥有了后天神兽独属力量的，便就是云无双。他的战体被称之为青木天灵体，也就被认知为毕方战体。他的体内拥有极为纯粹的毕方血脉，毕方乃是天地之木精，其形如褐，其色为青，拥有独属力量毕方青灵气。毕方青灵气就是毕方独有的力量，论战力倒也没什么战力，但是却有它独到之处，那就是生机浓郁至极，甚至可以称之为可怕的生机。可以说只要还有一口气在，只要得到毕方青灵气的灌溉，你就可以活过来。活死人肉白骨绝非简简单单的说法而已，这种独特的力量即便不动用战体也会显现，表现出来的就是云无双所到之处枯木逢春，死树发芽。拥有这种力量的云无双本人几乎就是不死之体，就算是心脏头颅破坏，那可怕的毕方清灵气也会让他心脏重生，四肢断掉的将会重新长出来，简直就是恐怖至极啊。而最为可怕的，这种力量对神魂也是有效，所以即便是神魂遭到了重创，在这毕方清灵气的孕育之下，都可以在极短的时间里痊愈。这就是毕方清灵气，也是第一代后天神兽的可怕而独有的力量的可怕之处。现在他的战力还不高，若是战力足够高超，滴血重生对他而言绝非是妄言。只要还有一滴血在，凭借血液当中的毕方清灵气，他也能够在极端的时间内死而复生，而且还是完完全全的复生，不类似于其他的强者死亡之后想要复生还得先去找适合的鼎炉来夺舍重生。拥有毕方清灵气的云无双压根不需要去夺舍重生，他只需要还有一滴血在，血液当中的毕方清灵气就能让他完美的重生，甚至就连修为也不会减弱分毫。毕方清灵气在战斗方面可能不过于突出，但在保命方面那是相当的具有抗衡之力啊，也可以说是游戏里的奶娘。而这就是神兽独有力量的可怕之处，现如今玄长老他们竟然发现了一个也拥有神兽力量的人，这让两个人的大脑都出现了晕眩。这大日真火乃是远古大日金乌的独有力量，号称万火之祖，比之朱雀的南冥离火也毫不逊色，这下无缺。玄长老倒吸一口凉气，在莫长老的脑海中响起了他的声音。莫长老也早就被震撼得几乎于呆滞，足足过了大半天。我们这是发现了怎样的一个妖孽呀？入门之初，百层炼心通关，神魂境达到五星炼药师的程度，而如今更是拥有纯血金乌战体，甚至连传说中的大日真火都出现了。这夏无缺到底是从哪儿冒出来的呀？夏缺所表现战体被宗主知道，可能就要直接的给他一个真传之位。纯血战体只要不夭折，之后几乎都是一宗之支柱，尤其是
它还是攻伐最可怕的战体之一，金乌战体。两位长老相视一眼，看看彼此眼中的震撼。活了这么大的岁数，能够让他们感觉到震撼的事情，其实已经不多了。玄长老看着正在忙碌，似乎并没有理会他们的下缺，向着莫长老使了个眼色。莫长老点头，两个人走了出去。现在怎么办呀？站在琼楼之外，玄长老询问莫长老，莫长老也是抓瞎。大日真火的出现大大的出乎了他的意料，他紧蹙着眉头，足足过去了大半天之后，这才低声地说：宗主不在宗内，现在那居心叵测之人也还没有找到，这夏无缺修为太弱，就算是有大日真火，但毕竟神魂太弱，大日真火的层次也还很低，护身能力太差了，贸然暴露恐怕瞬间就要引发那有心人的针对，需要小心行事才行。的确，不能让他现在显现出来，好在一般情况下在宗内不需要战斗，而且能够认出大日真火的人应该并不多。的确不多，你我若非是在那上古秘境中有幸见过一次，怕也不可能一眼就认出来。那就按照之前的计划行事吧，这夏无缺还是就留在这里就好，只是要特别叮嘱他一声，不要太过高调地表现出来就好。唉，也只能这样了。震撼的两位长老低声地议论过一阵儿，又长长地出了口气，扭头看了一眼琼楼，莫长老脸上浮现出了一股哭笑不得的神情。本来只是一时好奇，想要看看那袁大师究竟是什么人，却没有想到竟然找出这样一个妖孽来。以后啊，咱们可都得上点心了。玄长老闻言微微的点头，出色的弟子是落剑宗的未来，这两个作为落剑宗的长老自然也给出色弟子有护道的职责。毫无疑问，夏缺所表现出来的东西已经让他们值得为之护道。接下来的十天，玄长老莫长老便就留在了丹元峰。在这途中，莫长老曾经出去过一回，毕竟封锁元剑宫一事在落剑宗那可是一件大的事情，当时那些离开了元剑宫的弟子以及诸多之后无法传送前往元剑宫的弟子数量其实是非常多的，最终闹到了珠峰的长老和峰主处，后来不少人都在询问着情况。莫长老却是微微一笑，安抚了一阵，随意地找了几个借口搪塞了这群人。这些人自然能够看得出莫长老的搪塞，但是莫长老却一口咬定就是不说实话，这群人也着实没有办法。最终就这样一场闹剧却是不了了之了，毕竟最终也没有出什么样的事情，就是元剑宫被封闭了一天而已，影响说大不大，说小其实也很小。莫长老作为第五位的长老，他联合第三位的长老一起行事，能够制裁得了他们的其实却没几个。时间一晃而逝，十天之后，两位长老，这就是五星的破境丹。当丹药炼成，夏缺长松一口气，看着自己掌中被系统认定为精品的五星破境丹，微微一笑，总算这回啊没有失误。玄长老莫长老也连忙走过前，一人拿起一颗丹药看着。在这一路当中出了九枚丹药，整个过程他们看在眼中，至此他们完全的相信这就是袁大师。两人看着手中的丹药相视一眼，长长的吐了口气。好好，我落剑宗总算是可以炼制自己的破境丹了。莫长老有些激动地说，他执掌着金玄峰，负责落剑宗后勤一切事宜，玄气阵域这些东西还好说，落剑宗都有完整的传承，很容易就处理了，但是丹药这块啊，落剑宗没有传承，一直都是和外门进行交易，而这可不是件好差事，一旦涉及到求人，
你总得让被囚之人感到心情愉快才行啊。现如今的他总算是在这种磨难之中看到了一丝的希望。吴缺，你说实话，若是你达到了通幽境，有没有把握炼制六星破境丹？莫长老眼神当中带着火热看着夏缺。五星针对的是神魂境，而六星则就针对的是通幽境了。通幽境的后面就是悟道境，而到了这个境界的武者也算是一个宗门的主力军，完全可以在外面行走。现在落剑宗可以外出行走之弟子差不多都是这个级别和境界，这个境界可以保证在修武世界拥有一定的存活之力，而悟道之下的武者在修武世界存活的概率就是低了很多。所以一直以来落剑宗的宗规就是，想要外出行走就必须要达到悟道这个境界才能够行。比如宗门有历练任务，发出什么秘境之类的，悟道境界以上可以接，而以下的弟子却不可以去接。除非是去墙内世界做任务，倒没有什么境界上的要求和划分，毕竟墙外世界可比墙内世界要危险的太多太多了。悟道那就只是一个门槛而已，所以任何一个宗门悟道级别的弟子多寡，直接就决定了这个宗门在修行世界中的影响力。高层战力落剑宗是不缺的，但就是因为悟道级别的弟子数量太少，导致落剑宗在修行世界的影响力终究是差了一些。而这一切通过六星破境丹是完全有机会得以改善，所以莫长老此刻才会有这样的疑问，并且他极其期待的模样。而夏缺略微的一怔之后迟疑了些许，还是说，哎，长老，这个就不好说了。我的确是得到了有关于炼药的传承，但上面呢也是有禁止的。哎呀，不到修为就无法看到后面的内容，现在我只能够炼制五星以下的丹药，六星的破境丹我还真的不知道。这十天夏缺在炼丹，但同样在他的心中也同样在思考该如何在不暴露系统的情况之下说明一些问题。其实他已经想好了托词，一个神秘的丹道传承，这大概就是最好的选择。若是对方要追问传承在什么地方，就直接说我不知道，反正这个世界神奇的事情多的是，类似这样的传承其实也根本就不在少数。而听到了夏缺这个回答，莫长老微微呆愣一下，却略微有些失望地说道，哦，原来如此。夏缺似乎看出了莫长老的失望，想了想之后，不过可能性应该不小，毕竟四星和五星的破境丹这都是有的呀。这句话又让莫长老的眼睛为之明亮起来，他是亲眼看过夏缺是如何炼制五星破境丹的，对于夏缺的炼药之能，现在的他一点怀疑也没有。如果他到了通幽境之后，他的传承中真的出现了六星丹药，长老相信对方绝对有能力把这个东西给炼制出来。好，好。莫长老咧嘴笑了笑，显得有些振奋。夏缺看了看莫长老，而后又看了看玄长老，他接着说道，两位长老还有其他什么需要交代的吗？莫长老玄长老相视一眼，然后玄长老开口说，你是金乌战体是吧？这话让夏缺愣住了，而后倒也没有什么好隐藏的，是的，我是一品的金乌战体。当听到夏缺承认自己的战体还这样轻松，两人便是倒吸一口凉气。片刻之后，玄长老又是一声，以后除非迫不得已的情况下，你最好不要动用大日真火。夏缺则是有一脸懵，他现在还不知道有关神兽特殊能力的种种传说，他还以为所有达到一品战体的人都是拥有这种能量的人。
故而他一脸奇怪地说，为什么呀长老？因为若是让人知道你是纯血金乌战体，对你来说不是什么好事，尤其是在你修为还这么低的时候。纯血金乌战体？夏缺一呆，一脸的奇怪模样。看样子你对战体知道的不多。玄长老突然询问，夏缺呆愣一下，而后他老老实实的点了点头。他对修行方面的常识知道的的确是不多，毕竟他来到这个世界才有一年多的时间，而且在此之前一直都是夏家的一个低级奴仆罢了，从来也不知晓有多少关于修行世界的知识，甚至就连墙体、墙内、墙外世界这种常识性的知识都是从宋婉瑜那里才知晓的。玄长老看着夏缺，想了想之后便对他详细地讲述了一番关于战体的种种。一开始夏缺听得有些迷糊，可是越听他的表情就变化得越惊愕。当玄长老说完，他自己都忍不住地倒吸一口凉气啊。最终有些发懵的夏缺说，我的战体这么难得呀？的确很难得，所以我们要你小心一些，宗内有对宗门心怀不善的人，你的天资要是被他知道，怕是会引发不小的问题，所以你要留心。虽然能够认出大日真火的应该不多，但是也要小心。我这段时间会尝试联系宗主，若是宗主回来了，有他在，你倒是不必再如此小心。但是在此之前，尤其是你现在的修为还如此弱的时候，最好还是小心一些。纯血战体太难得，若是让有心人知道，要拿你当炉鼎，那可不是闹着玩的。玄长老认真地叮嘱着夏缺，他倒吸一口凉气，也是慎重地点头。不知道还好，现在知道了，他当然不可能不放在心上。他的确很弱，只是神魂境而已，后天境界都才走了第五步，上面还不知道有多少层的先天，先天过后还有神阶，神阶过后都不知道还有多少种层次。神魂境在墙内世界都算不上是顶尖，何况是在这真正的修行世界呢？这不由不让夏缺上心。不过系统还真的只是会出精品的呀。夏缺感慨，又闲聊了几句，莫长老和玄长老便起身要告辞。临行之前，莫长老对着夏缺说道，以后有什么事儿，可以来金玄峰找我，或者去飞云峰找玄长老。你身上应该有带风主令是吧？通过带风主令可以直接传送过来。至于炼丹……说到这里他干咳一声，有些期待地说，破镜丹多练一点，不过那冰心丹对宗门帮助也不小，要是可能的话也多练吧。要是那冰心丹也有五星的，那就最好了。夏缺文言愣了一下，而后又看着莫长老说道，冰心丹和破镜丹的炼制时间呢是一样长的，但冰心丹就算是要到五星的，最多也就几千个贡献点，而破镜丹是30万。莫长老，要是你做什么选择？莫长老一呆，而后干咳一声接着说，话也不能这么说嘛，你现在是我落剑宗丹元峰带峰主，也有责任让我落剑宗出品丹药更加多元化一些嘛。夏缺则是看着他也不说话。好吧好吧，最多我私下跟你交换行了吧？五星冰心丹算你15万贡献点一枚，够了吧？毕竟冰心丹不比破镜丹。夏缺还是看着他撇撇嘴，过分了吧，过分了吧。这样20万最多了。莫长老一脸抽痛的再次开口，
看到夏缺还不说话，莫长老表情变化得十分难堪，眉头紧皱，牙关紧咬。30万，一样的价格，总可以了吧？哎，成交。以后一炉破镜丹，一炉冰心丹，冰心丹我直接去金玄峰找你来确认，是吧？作为丹元峰的代峰主，总是还要考量一下丹药的多元化嘛。夏缺哈哈大笑起来，莫长老一呆，差点一口气没喘上来给憋着，直指夏缺，最终是哼了一声，负手而去。玄长老倒是无奈的一阵白光之后，消失在了传送阵。就这样，关于袁大师的事情，除了玄长老、莫长老之外，却没有别人知晓。而有感玄长老、莫长老莫名封闭袁建功一事，也在吵吵闹闹一段时间之后，变得不了了之。嘿嘿嘿，有了两个长老为我兜底，那以后行事就更加方便和从容了。至于宗门中的事儿，先提升修为再说吧。夏缺心中想着，迫不及待打开自己的数据面板， VIP 的等级已经到了5级，堪称巨额的150万元宝让夏缺浑身激动。炎粉九霄点可以升级到5重了，而剩下的元宝……夏缺舔舔舌头，有了这笔巨款，他觉得可以再和那个私教好好的杠一阵了。时间一瞬间过去，但真正沉浸在这件事情之后，时间的流逝远比想象中要快得很多。晃眼间已经过去了4年的岁月，算上入门那年，夏缺来到洛剑宗已经5年，而在这5年背靠着洛剑宗，仗着修炼丹术，夏缺这5年所收获的东西远远地超乎了众人的想象。神魔之井，这是洛剑宗试炼地之一，和战神宫不同，战神宫主要是提升战斗意识，对于个人的战斗力的修为提升的并不是很多。但是神魔井不同，神魔井是真正提升战力的，不过提升的并不是玄力修为，而是神魂的层次。没错，神魂也是分层次的，神魂层次由低到高共分9阶，武者修行追求的是逆天改命，其第一步就是要从后天逆反先天，然后想要真正的达到先天之境，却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真正的达到先天境界，却不是件容易的事儿。至少要达成3个条件，其一就是战体，你必须要达到1品；其二那就是修为，也必须要达到踏天境；其三便是神魂，必须达到神魂9阶。刚刚凝聚的神魂，一般根据战体品阶的不同，也是有所不同。4品以下战体凝聚的战体，基本上都是最初的1阶，而上3品则是可以根据不同的战体凝聚出不同品阶的神魂。洛剑宗的历史上最厉害的一位，据说刚一凝结就是神魂7阶，在当时可谓是震撼了整座宗门。而那一位在后来也成为了洛剑宗真传之一。神魂品阶关系到神魂之力的多寡，而神魂之力直接关系到动用战象时的战力强弱、持续时间、爆发威能等等，甚至还有真意一说。所谓真意呢，其实就是切实的掌握身体当中神兽血脉的部分力量，当然这并不等同直接掌握血脉中神魂的特殊之力，但却也远远强过于不通真意的战象。神兽的特殊之力只和血脉纯粹性有关，要比真意更加难得和珍贵的多是力量。而神魂之井，所谓称之为井，就是因为这的确是个巨大无比的盆地。那盆地当中缠绕着无穷无尽的灰色氤氲，深不知几许。目前来说，不达到先天就只能够下到第9层，十层之后你得是先天层次才行，而先天层次之后有多少层就没有人知晓了，或许整个宗门也就宗主一人能够知晓而已。许是为了防止门下弟子乱来，第10层之后的道路都是由镇灵封锁无法进入，所以
对于落剑宗所有未达到先天弟子来说，神魔井是只有九层。浓郁的灰色阴晕从井底弥漫出来，越往下这阴晕则越重，几乎达到伸手不见五指的地步。此刻的第七层，一道身影正盘坐在这里，他紧紧地咬着牙关，目光坚定。唉，他娘的，今儿一定要走到第八层。此人正是夏缺，呢喃一句，而后跨出一步。这一动，无穷无尽的阴晕瞬间把他给吞没下来。灰色的阴晕是一种难以言喻的奇特力量，它能够让人的意识陷入到迷障和疯狂，但与此同时却也能够滋养你的神魂，是一种最佳的资粮。只见那恐怖的阴晕涌入，眉心上的三目金蝉神木并没有任何的反应，但是下缺的石海之中，那个正盘坐在一只金乌背上的神魂却被一缕一缕的阴晕所缠绕起来。由此可以看得出，下缺的神魂已经差不多和他的真人一般无二，冰肌玉骨，仿佛绽放出了淡淡的白光。他双目紧闭，坐落在金乌的背上，身上除了白光还有淡淡的金色火焰正在燃烧着。那阴晕缠绕在身上，却仿佛正在被体表的火焰淬炼一番，最终化作一种奇特的能量涌入那绽放着淡淡白光的神魂当中，这让下缺的神魂仿佛越发的凝实起来。而与此同时，伴随着那阴晕不停地进入到神魂之中，下缺的脑海里也在疯狂地翻涌着种种的迷障，时而杀心四起，时而一片迷茫，时而消极懈怠，时而又开始兴奋亢奋，仿佛一下子就变成了一个疯子一般，这让下缺的眼睛在此刻都陷起了一片的通红。这一步落下，他半天也没有行动，浑身颤抖，在等待着这一圈的力量被彻底的吸收掉。终于，那涌动的阴晕缓缓地恢复了平静，而脑海中疯狂的念头也开始缓缓地平复。夏缺此刻一咬牙，朝着前方踏出了第二步，瞬间无穷的阴晕又再一次的暴动，把夏缺给吞没，同时脑海中刚才那疯狂的念头又开始弥漫，夏缺的牙齿都快被他咬出血了，他疯狂的在心中呐喊着，顶住，顶住。这已经是第99圈，只要顶住这一圈，再踏出一步，他就可以跨入第八层。夏缺浑身上下正在疯狂的抖动，但是脑海当中疯狂的念头则越来越多，甚至达到了仿佛让所有人都崩溃的地步。这远比当时百层炼心时的迷障要可怕的更多更多。终于，夏缺再也坚持不住了，脑海当中的疯狂念头瞬间把他给吞没。一瞬间，他的双目一片赤红，喉咙当中发出了如同野兽一般的嘶吼。一阵白光过后，夏缺消失在了第八层。瞬间一阵清凉涌入了夏缺的脑海，那繁杂和恐怖的情绪也在这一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夏缺在此刻茫然地睁开了眼，再一看，他已经来到神魔之井的外围。唉，还是失败了。他无奈地摇头。怎么样，走进第八层了没？就在此刻，夏缺的身后传来一个声音，夏缺扭头去看，看到那个人露出无奈的笑容。差一步没能过得去。哈哈哈哈，我就说吧，不到通幽几乎不可能走入第八层的，你小子还偏不信，现在信了吧。那是一个身形魁梧的青年男子，闻言之后就哈哈大笑而起。向师兄还好意思笑，人家夏师弟才神魂境而已，已经走到第七层99圈了。向师兄你呢？神魂境的时候在第几层？不远处一个女子突然笑了起来。打人不打脸啊，骂人不揭短好吧，我这不是在指点夏师弟吗？向师兄听到女子的声音，
又尴尬地咳了一声之后说道，哼，人家夏师弟需要你指点吗？我记得不错的话，向师兄你应该已经是化阶境了吧？化阶境才走到第八层五十七圈，好意思指点神魂境就走到第七层九十九圈的人？女子却是捂着嘴笑道，说出来的话半点不留情面呢、啊。蓝师妹，你这样就不对了，向师兄好歹也是化阶境大高手，你这样说人家不要面子了吗？一个玩味的声音在这一刻也跟着响起，呸，你小子就会说风凉话，我要是记得不错的话，你小子已经悟到了吧？现在多少层了？第七层二十七圈，这里啊就你层数最低了，你有资格说话吗？我要是你，还不如找个地方把自己给埋了呢，免得丢人。我不说话行了吧？不说话也埋你。吵吵闹闹的声音在背后响起，而夏缺却只是露出了一个笑容。这些是他几年在门中认识的诸多好友，向师兄乃是剑元峰的一位入室弟子，已经是到达了化阶期的修为，蓝师姐则是琼山峰的入室弟子，修为达到了悟道境，最后说话的这位李师兄则是大运峰的一位入室弟子，也是悟道境的修为。最近五年的时间里，夏缺除了炼药和私教死磕之外，也算是真正融入了落剑宗的弟子群落，比如这神魔之井他就经常来，到了第七层之后就开始接触到了入室弟子，慢慢的也和这群人开始熟络。想到这里的夏缺也不禁看向自己的数据面板，宿主夏缺，后天，职业炼药师五星，修为后天神魂七重，战体一品金乌战体，功法炎粉九霄点先天灵阶第五重。是啊，夏缺的修为在没有猎杀玄兽的情况之下，光是靠自己每日的修行也已经达到了神魂七重的地步，毕竟这里可是墙外的世界啊。加上有落剑宗护宗大阵的玄光，每日光是呼吸都有经验进账，四五年时间累积下来，夏缺也提升到了五重，这个速度虽然不算快，但却也算不上慢。倾吐一口气之后的夏缺，好了，不打扰你们恢复了，我得走了，师兄师姐回见。慢走。几个入室弟子也分别和夏缺打了招呼，这些入室弟子最低的也是悟道境界，但为何可以对夏缺平等对待呢？很简单，那就是夏缺的天资足够出色，神魂境走到了第七层，光是这点就说明夏缺潜力无限。这神魔井夏缺直接通过传送阵回到了丹元峰。四年过去了，丹元峰还是一如既往的清静，夏缺深吸一口气，他很是满意。四年前玄长老和莫长老承诺不会将他的身份说出去，现在看来两个长老说话算数，果然兑现了自己的承诺。至今除了他们两个和夏缺本人之外，还没有其他的人知晓。最近这几年在落剑宗弟子当中被奉为炼丹宗师的袁大师，如今就在这丹元峰上，自然也没有人会来这里，而这种平静也让夏缺十分的满意。上了山一眼就看到了铁牛，看到铁牛夏缺则下意识地露出了一丝微笑。林竹云这一走四年多一直也没回来，而在这五年里丹元峰上就只有夏缺和铁牛两个人，倒有几分相依为命之意。而且正如林竹云临行前的交代，铁牛还真的时不时就会忘记吃东西，夏缺倒也上心，炼丹的间隙总是会出来带着铁牛到乾坤仪器吃上一顿好的。好在铁牛师兄虽然被宗主用这种锁链给封印住了，但光是从他那恐怖的体格上就能知晓他当年的修为不知道有多么高，
别说是十天不吃东西，就是几个月几年不吃东西，他也饿不死饿不坏，所以对夏缺来说倒也没有什么束缚。铁牛师兄，夏缺打了招呼走上前。铁牛扭头看夏缺，露出了招牌式的憨厚笑容。不知是不是错觉，虽然从一开始铁牛对他露出这样憨傻的笑容已经过去了很久，但是随着年数的增长，铁牛师兄憨傻的笑容当中似乎又多了一些难言的东西。师兄别玩了，去吃点东西呗。夏缺很自然地走了过去，拿出手帕给铁牛师兄擦脸。铁牛师兄口水流出来，他也并不在意，擦干净之后他又笑着看对方。铁牛傻憨憨地点点头，于是夏缺带着他就前往了乾坤仪器。点了一桌子的美味，铁牛师兄埋头吃起来，看到这一幕的夏缺也露出了欣慰的微笑。五年的相依为命，慢慢地让夏缺对铁牛师兄生出了一种家人般的浓厚情感。师兄你慢点吃，又没有人跟你抢。看着大口吃东西的铁牛，夏缺就笑着打招呼。但铁牛师兄并没有理会夏缺，依旧还是埋头大吃。夏缺无奈地摇头，也不管他了，自顾自地倒了杯酒，自酌自饮。师兄，师姐这一走四年了，一点音讯也没有，哎呀，也不知道现在情况怎么样了，不要出什么意外才好呀。喝着喝着，夏缺不由想起了林竹云。不过林竹云临走的时候交代得很清楚，他这一去的确是要个三年五年。夏缺虽然还是有些担心，但终究还是在他所说的期限之内，倒也谈不上揪心。想了一阵之后，夏缺又吐出一口气，哎呀，这坑爹的系统，一个神通点居然要500万的元宝，也不知道怎么想的。神通点，夏缺如今的烟粉九霄点已经达到了第五重，但是却没有升到第六重。没有别的原因，就是因为要升级第六重的要求有些变态，他不由自主看了一眼数据面板。炎粉九霄点，火炎大世界宗门炎粉宗正宗功法，先天灵品功法，修行到极致可焚天逐海化身熔岩，是火属功法之精品。本点共分九重，每升一重火焰颜色便一换，一重赤，二重橙，三重黄，四重绿，五重青，六重蓝，七重紫，八重白，九重黑，至高黑岩可触神境。当前等阶五重，进阶条件一，觉醒一品火属战体已达成。进阶条件二，神魂四阶已达成。进阶条件三，神通点一未达成。是的，神通点出现了。在夏缺累积充值达到1000万， VIP 等级突破到7的时候，消耗品中又出现了神通点。但是这个神通点的价格却大大出乎了夏缺的意料，需要500万一点。刚开始看到夏缺简直就要吐血，要知道他现在诸多技能都需要这神通点，就比如踏八荒，又比如撼天神拳，甚至就连摔杯13手，想要突破一代宗师的级别也得需要神通点。好，就算我们啊把摔杯13手之类的刨出去不算，他对这神通点的需求也是极高的。而现在500万元宝才能购买一枚神通点，着实让夏缺有些无语啊。他看了看自己的元宝，3,657,100点。以前看上去呢，这自然是极多的，但现在看上去一个神通点就要500万的元宝，这让夏缺感觉自己现在的就是吃灰的年代。哎呀，再连一回单呗，倒也差不多够了，不过倒是这通幽境该提上日程了。如今论战斗意识，夏缺已经是不差什么，而且这4-5年的时间里，之前所担心的神魂出问题并没有出现，
现在的下缺倒也考虑开始升级，修为这东西终究才是一切的重点。尤其是在这神魔井里边，见到的门中师兄弟姐妹多是悟道化阶之流的修为，下缺心头就开始浮现出了越来越浓郁的紧迫，他想要赶紧的升级。四五年的时间过去了，自哑巴爷爷来了那么一次之后，他就再也没有出现过，现在也不知道要去哪里，他想要再见他们，就必须让自己尽快的强大起来。再加上还有地球罪狱之谜，自己由来之谜等等等等诸多谜团围绕着下缺，想要解开这些谜团看到之初，只有一个办法，就是变强，变得最强。他终究会触及到那些秘密。下缺的脑海中不禁回想起当日哑巴爷爷那一眼灭杀的存在着深空混沌当中的巨人。这个世界有着太多未知的等他去探寻的东西，自然不能一辈子都留在这落剑宗。对旁人来说，落剑宗是修行世界的大宗门，是很多人一生所追求，但对于已经见识过深空世界的下缺来说，整个玄天星都只是沧海一粟而已，又岂能得到满足呢？他现在充其量只是一个刚刚学会抬头望天的小蚂蚁。行，那再练上一回丹，然后就准备突破通幽境吧。下缺长出一口气，心中暗想，通幽境修武第六步。他曾经听莫长老说过，通幽境是修行中极端重要的境界，比之神魂境也丝毫不差。在通幽境之中有大恐怖，却也有大机缘，这倒让下缺着实有些迷惑，突破一个境界而已，能有什么样的机缘呢？但莫长老既然就这么说了，肯定是有他的道理，下缺表示相当的期待。于是突然之间又是四五个月的时间流逝过去，下缺又炼制了一些丹药，并全数兑换成了元宝。100枚丹药足以兑换150万的元宝，下缺的元宝数量足够多了。购买神通点，数据面板上下缺点击了消耗中的神通点，购买了下来。一天之后，恐怖的金色火焰缠绕下缺的全身，狂暴的火焰在空气当中的温度也开始拔高，甚至变得扭曲，但这种恐怖的热量却被镇狱全数吸收。许久之后的下缺长出一口气，下缺口中喷出一道又一道的白雾，经久不散。然后他睁开了眼，睁眼的瞬间，他眼神深处一簇金色的火焰一闪而过。下缺感觉到之后露出了几分笑容，站起身子。一阵鼓爆的声音从他的周身上传来，下缺舒舒服服地伸了一个懒腰，然后烟粉九霄点第六重成了。下缺激动地看向数据面板，宿主下缺，后天，职业炼药师五星，修为后天神魂七重，战体一品金乌战体，功法炎粉九霄点先天灵阶第六重。第六重了。而后他又看了一眼第六重的进阶要求，炎粉九霄点火炎大世界宗门炎粉宗正宗功法，先天灵品功法，修行到极致可焚天逐海化身熔岩，是火属功法之精品。本点共分九重，每升一重火焰颜色便一换，一重赤，二重橙，三重黄，四重绿，五重青，六重蓝，七重紫，八重白，九重黑，至高黑岩可触神境。当前等阶六重，进阶条件一，觉醒火属先天战体，未达成。进阶条件二，宿主生命层次达到先天涅槃，未达成。进阶条件三，神魂九阶，未达成。进阶条件四，神通点，未达成。下缺有些牙疼地吸了口气，
进阶条件从3个变成了4个。先天战体就不用说了，现在他的手上有2枚先天生体丹，倒也不是什么问题。神通点也不提了，给他一些时间，1年左右就能够搞得到。神魂9阶也有办法，他现在已经达到了第7阶，但是生命层次达到先天涅槃，这就有些让他心塞了呀。到现在他哪里还不知道先天涅槃的生命层次必须要达到踏天境之后才行，而这也是他心梗的所在。曾经我们也是个先天涅槃的层次生命灵啊，倒霉的死了一回。当年第一次修行炎焚9霄点之时，他就曾经莫名其妙的达到过先天涅槃的生命层次，至于达到的原因夏缺不知道，至少暂时还不知道，但是他的确达到过。不过在进行抽奖活动之时，他得到一件神阶的物品，而看了一眼就死去了，等再次活过来时，他又成了后天的生命体。所以此刻夏缺看到这个要求，着实有些心塞心梗，想死难受。罢了罢了，看样子暂时这炎焚9霄点的升阶不用想了。夏缺无奈地关掉了数据面板。要达到先天涅槃的层次，虽然并不是绝对的和修为挂钩，但肯定也有极大的关系。而他现在才只是神魂境，然后是通幽境、悟道、化阶，最后才是踏天。而且并不是先达到踏天境就行，鬼知道这中间还要讲究什么东西，所以现在的他只能够选择……算了，别多想了。功法就不用考虑了，炼药等级不是通幽也不用考虑了，战斗意识也磨练的差不多了，那么接下来还是先升通幽境。想到这儿的夏缺豁然站起，升级通幽，可具体怎么升级，他这些年其实早就已经想好了。两个选择，第一个嘛，就是在这宗内到处的去杀些玄兽升级。落剑宗宗门广袤无垠，风与风之间都需要通过传送阵来往，你就知道这当中是有多么庞大了。而在风脉和风脉之间也存在大量的玄兽，这些玄兽生活在落剑宗的护宗大阵之内，一般品阶非常的高，当然高是很高，这最高的吧也不会超过6阶，达到6阶就会被护宗大阵给杀掉。乾坤仪器诸多的食材就是宗门下发的任务，让门下弟子击杀这些玄兽，带回他们的尸体作为肉食。不过这些玄兽常年都被落剑宗的弟子追杀着，故而他们十分的机敏，还有十分的聪明，尤其是品阶高的更是有多远就跑多远，想找到他们着实有些困难。若是选择这条路啊，唯一的好处就是胜在安全，毕竟这6品玄兽以下缺现在的修为和战斗意识，那几乎是随随便便就能把之给杀掉。要知道在这4年当中，夏缺不但磨练了自己的战斗意识，而且在升级 VIP7 之后更是购买了大量先天涅槃级别的战技，而且这些战技都被提升到1代宗师的地步。这也是为什么4年下来他只存下来300多万元宝的最大的原因。毫不客气地说，和4年前的自己相比，现在的夏缺无论是从哪个方面来说都要强了不知道多少个层次。对应通幽境的6品玄兽，夏缺有足够的把握可以瞬间的杀死，但是安全是足够安全，可是耗时却比较久远。他现在升一级所需要的经验值简直是可怕，神魂境第7重到第8重足足需要7300多万的经验值，这得杀上多少6品玄兽才能获得呢？毕竟他还需要去寻找，在这个过程当中夏缺就浪费了大量的时间。第二个原因的话，那就得去蛮牛洞穴。夏缺眼睛微微眯起，落剑宗的修行总体上来说是相对安全的，在落剑宗之内大部分区域都是安全，
因为在宗内有一定的规定，绝不允许门下弟子相互厮杀，一旦发现相互厮杀的情况，宗规绝对不会容情的，以至于宗内修行非常的安全和平静。但是这一切也有个例外，而这个例外就是蛮牛洞穴。蛮牛洞穴是落剑宗唯一一个凶煞之地，这是落剑宗的试炼之地，但是却是真正的实战之地啊。战神功磨练的是战斗意志，神魔之井磨练的是神魂强度，而这蛮牛洞穴则是真正的生死试炼。落剑宗第一战宗的名头彻底的响彻天南地北，落剑宗弟子不但会战而且敢战。你问为什么？要知道战神功中得到的一切，因为战神功不会有真正的死亡，所以说起来多多少少还是纸上谈兵，凭此根本不足以让落剑宗成为第一战宗。真正让落剑宗成为第一战宗的就是这蛮牛洞穴，因为在这个地方弟子可以真正的从战神功中学到的战斗意识融入到自己的肌肤和骨髓，让那些只会纸上谈兵的落剑宗弟子彻底的成为一个让所有人望而生畏的战斗狂人。同时这也是落剑宗门内弟子最后一个试炼，真正的让弟子体会到真实的残酷的修行世界究竟会成为什么模样。有关这蛮牛洞穴，外门弟子所能看到玉龟当中并没有详尽的记录，但夏缺现在他可是丹元峰的带风主，虽然是个光杆司令，可是权限极其之高，再加上这几年经常和玄长老、莫长老来回走动，在他的有意和无意的打探之下，倒是对着蛮牛洞穴有了多多少少的了解。蛮牛洞穴其实是个真正的秘境，其间的广袤程度近乎于无穷无尽，如同是另外一番天地。说是洞穴，实际上应该用洞天二字来形容，可能会更加合适一些吧。蛮牛洞穴当中生存着一种极其可怕的族群，蛮牛族。蛮牛族性情凶残，脾气暴力，战斗力绝强。而在这蛮牛洞穴里面，蛮牛族的数量极多，而且是不会灭绝的那种。据传说，那是因为蛮牛洞穴的最深处有一尊神兽级别的蛮牛尸体，这个蛮牛洞穴当中所有的蛮牛族都是那尸体孕育而成的，因为所有蛮牛全部是在尸体上孕育出来，故而他凶力非常，极端难缠。当然这所有的一切仅仅只是个传说，具体怎么样却只有宗主一人能够知晓。只知道落剑宗一万多年来年年都有无数弟子要去斩杀蛮牛，但是蛮牛的数量呢却从来也没有变少过，而作为试炼之地，蛮牛洞穴自然也是有着独属的蛮牛洞穴的机缘。而这洞穴机缘有二，其一便就是这蛮牛本身，并非所有，但是一部分的蛮牛体内会孕育着一种兽丹，那个兽丹是可以直接吞服，吞服之后不增加玄力，不增强神魂，甚至也不会提升自己的体魄，但是可以让人拥有一种恐怖的煞气，那股煞气若是达到一定程度，举手投足自带恐怖气势，光是凭这股凶煞气势就足以震慑不少意志稍微薄弱的敌人。如果你所服用的数量足够之多的话，就会引发质变。传闻当中曾经就有落剑宗的弟子消耗数百年的时间在蛮牛洞穴击杀蛮牛，吞服兽丹，不知吃了多少颗，最终引发了质变。之后的他不需要动手，光是一个念头就足以让人看到一座座的尸山血海。他后来出山在外行走，曾经一个念头之间直接通过那股恐怖的煞气震杀了一大片修行世界的选手，还有别的宗门强者，而这当中甚至不乏是八阶九阶的玄兽统领和悟道化境阶的人类武者，这个战绩可谓是惊为天人。不过他本人啊
却也因为吞食大量的蛮牛兽丹，意志终究还是受到了影响，最终在一场战斗当中彻底失控，走入了修行世界的一处绝境，之后便生死道消。所以现在落剑宗的弟子对蛮牛兽丹很渴望，毕竟这可以让他们得到一种可怕的气势，哪怕只是有一丁点，但在动手之时气势加强，而且凶力强横，足以冲击一些意志不够强横的对手，从而掌握了先机。但是这个也有一些忌惮，害怕以自己的意志无法控制这股煞气，没能出手反而被反噬了。再说第二种机缘，则来源于蛮牛洞穴本身。在蛮牛洞穴当中有一种独有的灵果，那种灵果被称之为蛮牛果，据说也是那头神兽尸体所孕育出来的。这种蛮牛果是可以直接食用，食用之后大幅度提升人的体魄，不是提升战体，而是体魄本身。要知道人类武者和玄兽之间最大的差距就是肉体强度远远不及，而通过这个蛮牛果，那么可以得到极大的提升。据说曾经有人将自己的肉体强度提升到了不用任何手段玄阶下品玄器都无法伤及的一种地步，简直就是一头人形凶兽啊，简直就是异常之可怕。而除了这两种情况之外，据说还有更大的机缘，但具体是什么呢？老实讲确实却没有人知道，至少夏缺是不知道的。好处很多，但同样危险也很多。首先就是蛮牛本身很强，最弱的也是神魂境的，而最强的蛮牛据说达到了先天境界，这真的是相当的可怕。而除了蛮牛之外，蛮牛洞穴还有一处危险，就源自于门中弟子。之前就说了，落剑宗内修行和生活是相对平静的一种，也是安全的，而蛮牛洞穴就是用来让弟子们体验真正修行世界真实模样的地方。而在修行世界之中，危险不仅仅来自于玄兽，还来源于人本身。这蛮牛洞穴就是整个落剑宗当中唯一一个允许门下弟子相互残杀的地方，甚至是鼓励这种残杀存在的。在修行世界当中，你不能相信任何一个你能看到的人，而在蛮牛洞穴当中也是一个样子，因为谁也不知道这一刻还和你相谈甚欢因为知己的人下一刻会不会就在你的身后向你捅刀子呢。当然这种残杀倒也不是没有一丁点的限制，蛮牛洞穴可以单人进入，也可以组团进入。若是单人进入，自然是百无禁忌，想咋样就咋样。但如果是组团加入，团队内部是绝对不允许相互残杀。曾经就有人组团进入蛮牛洞穴，可是在蛮牛洞穴当中，为了队友的一些秘密，最终把队友给杀掉。但出来之后呢，他就直接被宗主一掌必杀。蛮牛洞穴模拟的是真实的修行世界，所以部署同一团队的自然可以相互攻伐，临时组队也可叛变，这不算同门相残。可尔等若是在外已经组队再进入蛮牛洞穴，那就等于是同门一起出宗，此后叛变那就是真正的同门相残。此事不允。宗主当时冷漠地传达了这道命令。简单点来说，蛮牛洞穴作为修行世界，你若单人进入，那么在这里面的人就不能算是你的同门了，那自然也是生死各凭手段。你若能够成功地打入对方内部，最终以手段杀掉对方所有的人，那也是你的本事。可在进入之初呢，你就已经是团队中的一员，
再入蛮牛洞穴就等同于同门组团的情况下进入修行世界，这个时候面对其他团队或个人，你依然可以施以手段攻伐其心，可若是在这个时候施展手段杀你同组成员，那你就是真正的背叛，而宗规自然是不允许这种情况。夏雀一开始并不是能够理解，但仔细的思索一番又长吐一口气，他觉得这宗主啊还真是一个大才。如此一来，一方面真正让弟子经历了生死磨难，体会到了修行世界的残酷，而另外一个方面呢，却又不会因为蛮牛洞穴当中的厮杀令宗门最终沦落为毫无同门之意的魔宗，这可能就是他们心中所谓的底线。不过夏缺这一次呢要去蛮牛洞穴，并没有打算组团，组团几乎也是各峰脉的同脉弟子相互组团，但丹元峰现在就只有夏缺和铁牛师兄两个人，他总不能带着铁牛师兄一起去吧。至于神魔之井认识的那些入室弟子们，嗨，他们就算了吧，就算是去，夏缺也不会和他们在同一个区域。进入蛮牛洞穴是通过入口的传送阵进入的，然后根据修为的不同会传送到各自不同的区域。毕竟在蛮牛洞穴里面可是允许相互之间的厮杀，最低修为那是神魂境，而最高修为甚至已经超过了踏天境，这当中你说能够差多少，天差地别呀！要是踏天境的弟子当中有人发了狂，见人就杀，神魂通魔这些修为弱的弟子有多少能够被踏天境的人去杀的呢？而按照宗规来说，这是完全允许的，毕竟在修行世界里行走，什么样的情况你都有可能出现，要是运气不好，别说是踏天境的强者，就是先天强者突然对你出手也不是没可能的。为了尽可能的杜绝这种事情发生，宗主就在蛮牛洞穴当中设置了三个传送阵，要进入到蛮牛洞穴的会根据修为不同而传送到三个传送阵的随机区域内，大体上是神魂境和通幽境一个区域，悟道和化阶一个区域，踏天级以上又在另外的一个区域，当然这些区域其实是共通的，并没有城墙把它们隔开。要是进入其中的弟子不怕被人给杀掉，你完全可以做到跨区而行，只不过这种情况却是极少发生，弱者肯定不会去强者的区域当中行走，而强者没有必要也不会向弱者的区域而来，毕竟随便杀人的那都是疯子啊。而且跨区域也是一个相当耗费功夫的事情，蛮牛洞穴广袤无垠，每个区域都极为的浩瀚，就算是踏天境强者想要横跨也需要耗费大量的时间，而这个时间就是以月为单位计算的，从一个区域想要横跨到另外一个区域，踏天境的强者的速度那也得走上好几个月，你就更不用说其他的人了。而且踏天境以上的强者还来蛮牛洞穴所求的必然是其中的机缘，而区域的具体划分是根据蛮牛的强弱来决定的，越是靠近蛮牛洞穴深处该区域的蛮牛则越强，而踏天境以上的强者就会传送到这个区域里来，这里所产出的蛮牛果的数量和质量要远远的强过其他的区域，甚至有隐藏的最大机缘搞不好就在这个区域里边呢，所以谁会闲着没事向弱者的区域跑去呢？以上所说的这些就是夏缺对蛮牛洞穴的一些了解，现如今的他想要升级到通幽境，毫无疑问这蛮牛洞穴就是最佳选择，想到这儿的夏缺便不再摇摇。丹元峰峰顶上仿佛笼罩了一层层的金光，看上去美轮美奂，夏缺伸着懒腰长出一口气，感觉自己的通体舒泰，随即他四下的看了看却没有发现铁牛，
他估计此时的铁牛应该在山坡下的灵植园旁。想了想之后，夏缺并没有去寻他，而是向着传送阵走去。站在传送阵上的夏缺选择了前往元剑宫，白光闪过再次出现，他已经来到了热闹非凡的元剑宫上。不过他并没有下传送阵，而是直接又拿出了自己的剑令，选择前往青云峰。白光又次闪过，一瞬间一片浩瀚的山脉出现在夏缺的眼前。四下看了看，前方的一座巨峰高插入云，一条玉石阶梯盘旋而上，此刻正有三五成群的落剑宗弟子拾阶而上。虽然远远的比不上元剑宫，但也是相当的热闹。这就是青云峰，也就是那善修远所在的峰脉。你是何脉弟子，来我青云峰何事？就在此刻，旁边有青云峰的弟子看向了夏缺，询问出来。因为此刻夏缺的身上除了淡淡的白光之外，还有一点点的红光，显得极其耀眼。这点红光就是在告诉青云峰负责值守的弟子，这人不是青云峰的。夏缺在此刻看了过去，而后略微的拱手说：我乃丹元峰弟子，前来青云峰探友。探友？青云峰上除了青云峰弟子不允许上峰，你可在迎客亭等候，通过你的身份令牌传讯给你的友人，让他下来。他们指向一旁，在旁边算是宽阔的空地上正修建了一排小亭子，此刻小亭子里还有不少的人正在叙话。好，夏缺点点头，便转身向着小亭子走去，同时他也拿出了自己的身份令牌。身份令牌直接和阵灵相连，是拥有传讯之功能。第一次知道这一点的时候，夏缺还极为感慨，这玩意儿不就是自己前世的手机吗？可是虽然在不同世界拥有不同的规矩，但追求便捷却是人类共同的追求，这个世界同样不缺乏聪明的人。通过令牌，夏缺低声地说了几句什么，便开始在亭子里等待。并没有过去多久，夏缺，一个女子的声音突然响在了夏缺的耳畔。夏缺赶忙扭头去看，顿时就看到一个绝美的女子正带有几分惊讶朝着这边走来。心雨，夏缺露出笑容打了个招呼。没错，所来之人正是傅心雨。此刻的傅心雨相较四年之前气质更加飘渺灵动，配合上之前绝色容颜，更是美得不可方物，亭亭玉立，袅袅行来。四年前夏缺给了他两枚破镜丹，让他成功的从识海境提升到神魂境，再加上夏缺从系统当中给他兑换的九星功法，苦修一些时日，几年来的他就已经成功加入了青云峰。你怎么来了？傅心雨看着夏缺朝他走来，脸上的神情带着些许的欢喜。啊，我过来有些事情要拜托你呢。夏缺笑了笑，却直接说道。嗯，你说。傅心雨愣了一下，随即还是温柔地点了点头。是这样的，我接下来一段时间啊，可能要去蛮牛洞穴看一看，你能不能有空的时候多到丹元峰走一走，帮我照顾一下铁牛师兄。其他的倒也没有什么，就是吧，他这个人，嘿，你也知道的，脑子有问题，容易忘记吃东西，你经常去带他到乾坤一气吃些东西就好。夏缺直言说道。这几年他和傅星宇经常走动，傅星宇也多次前往了丹元峰，自然认识铁牛。你要去蛮牛洞穴？傅星宇听到夏缺所说的话露出了几分惊容。嗯，夏缺点头。可蛮牛洞穴可不是善地，稍有不慎就可能生死道劫，你为什么要去蛮牛洞穴？傅心雨似乎变得紧张了起来。哎，我自然是有我自己的理由，放心吧，不会有事儿。夏缺笑着说道。不行。傅心雨焦急，几乎想也没想开口说道。这突如其来的不行却让夏缺瞬间一阵的脸呆，
露出了几分惊愕之色，看着傅心宇。而傅心宇说出这话之后，就已经意识到自己有些失态，顿时他的俏脸一阵通红，连忙下意识有些惊慌失乱地解释：不，我的意思是，你可不可以不要去？你才入门多久啊？就算要去，至少要达到通幽境再去啊。傅心宇倒是知晓，想要进入这蛮牛洞穴，神魂境和通幽境将在同一个区域，毫无疑问，达到通幽境之后再去，自然要比神魂境强得多。事实上，虽然进入蛮牛洞穴最低的是神魂境，可是绝大多数，尤其是单人前行，那都要达到通幽境之后才能进去。这个道理夏缺自然也明白，只是他去蛮牛洞穴就是为了升级，这自然是不能对傅心宇直说的事儿。他也只能笑着说道：放心吧，这一般的通幽境我可未必放在眼中啊。可是傅心宇还想说些什么，夏缺已经打断了他的话，笑着说道：好了，我意已决，你就别劝我了，答应我好不好？你傅心宇突然有些生气，可抬起头看到夏缺的表情之后，他的心头也是为之一颤，然后阻止的话却也说不出口。他和对方的关系也就仅是朋友而已啊，而自己又凭什么阻止呢？这让他的脸色瞬间涨得通红，足足大半天过后，他才微微的低头，咬着嘴唇说道：那你一切小心，铁牛师兄那边你放心，我会去的。好，那就这样，下次有时间再聚啊。夏缺说完摆摆手就往传送阵走去。傅心宇看着夏缺的身形，张口想说些什么，但最终也没有说。看到夏缺的身形消失在了传送阵上，他的背齿轻咬，神情在此刻变得复杂，终究也只能轻叹一声，想了想之后，他也走向了传送阵。夏缺再一次来到了热闹的元剑宫，而后又直接选择了传送，前往了蛮牛洞穴。白光闪过，夏缺便消失不见，再次出现是一个偌大的宫殿大厅。宫殿极其之大，有巨大的青铜柱作为支撑，那青铜柱古朴，看上去历经悠长岁月，显得倒是极其的沧桑。宫殿内有很多的人，但气氛呢却显得极为压抑，因为很少有人说话。夏缺的出现也并没有引起大多数人的关注，只是偶尔有人看向他一眼。这里便就是蛮牛洞穴的入口，抬眼望去，宫殿最深处有一片传送阵，有人正负责值守。此刻正有一个个身穿一袭黑袍，脸上戴着各种奇异面具的人正往传送阵上走去。夏缺看了一眼之后，转身走到了旁边的偏殿。偏殿中有不少的人，在这里的墙壁之上、地面之上摆放了许多黑袍和面具，所有的黑袍和面具都是同样的一种款式，面具是无面人，惨白一片，看上去面无表情，光是瞧这个面具就会让人的心里生出些许的诡异。没错，想要进入蛮牛洞穴的人几乎都要做这种打扮，自然是为了进入蛮牛洞穴隐瞒身份所用。在蛮牛洞穴会有杀戮，如果露了脸，就可能引起不必要的后果和未知的反应，但宗门的目的就是为了历练弟子，自然要创造一种更加放纵和自由的条件，而这面具和黑袍便就是其中之一。别看这面具这么多，而且还觉得很普通，其实啊，这一个又一个都是玄器，没有其他用处，唯一作用就是抵御神识，哪怕就是什么踏天境的强者，也别想通过神识观察到面具后面的人脸。看了一眼偏殿中的人，男男女女全部都有，神情也显得很是凝重。夏缺进入，让他们不由扭头去看，然后夏缺就观察到他们眼神里